哎，像我这样子，整个人的 size 都变大，变得比两厅院还要大，还可以在这旁边啊走来走去。不过呢，像是这样子的概念也被运用在今年这个巴黎奥运的广告上面，把选手的 size 通通也变大，融入在巴黎的街景当中。网球场融入在博物馆名画作品里面，还有选手在铁栅栏上攀爬。奥运官方计时品牌用诙谐创意结合科技后制，在巴黎知名地标实地取景，由选手们在绿幕前面拍摄，透过装在手臂上的专用摄影机，将动作跟街景完美结合。另外一支广告则是跟精品赞助商合作，打造了奥运奖牌跟圣火专属的行李箱，担起守护奖牌跟火炬的重责大任。And I just suddenly see, some smoke just come from the left side of the palace.作为马术跟现代五项比赛场地的凡尔赛宫，在十一号下午发生了火警，幸好迅速扑灭火势，不会影响到奥运比赛。TVBS 新闻李正宏、黄凯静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